国全部的成语都在这2014-02。一物一数字成语一倡议和一呼百应一干二净一举两得一落千丈一模一样一报十寒一星一意一百狐底一本正经一备之利益臣不染一见如故一箭双雕一脉相承一目了然一窍不通一视同仁一泄千里一朝一目一成不变一帆风顺一鼓作气一红而散一如既往一丝不苟一言难尽以一带水一招一气一针见血一支半解一表人才一波三折一步登天一筹莫展一触即发一刀两断一技之长一蹶不振一劳永逸一鸣惊人一念之差一平如洗一起喝成一清二白一扫而空一席上存一厢情愿略胜一筹两败俱伤两虎相斗两面三刀两拳其美两小无猜两秀清风进退两难三长两短三五毛足三令五身三生有幸三思而行三头六北三星二一三言两语半夜三惊入目三分火冒三丈三天打鱼两天往四海为家四分五列四面楚歌四通八达四平八稳为基四福四海生平五彩缤纷五光十色五湖四海五花八门五颜六色五体头地五脏六腑五谷风灯穴腹五车五雷轰顶六神五主六星五靠六月飞霜六根清净七灵八落七听八凑七上八下七手八脚七嘴八舌七窍生烟七情六语八面玲珑八面微风半经八两胡说八道八仙过海各遣神通九死一生九牛以毛九霄云外九牛二虎之力寒笑九全十拿九问十年寒窗十全十美十万火及十指连星十冬腊月神气十足百无禁忌百川归海百毒不厌百发百众百倍巨星百感交及百花齐放百口难变百炼成钢百年不遇百年大计百思不解百战百胜百依百顺百折不挠百空千疮精神百倍百尺竿头更进一步百闻不如一见千变万化千差万别千锤百炼千方百计千呼万唤千军万马千军一法千里迢迢千门万户千难万险千天一律千千万万千秋万载千山万水千丝万缕千头万绪千辛万苦千言万语千真万确千奇百怪千姿百态千虑易得千虑易失千载难逢千难万险横扫千军万水千山万无一失万众一心万子千红万死一生万赖俱即顺其万变二动五名称成语属鼠目寸光鼠肚鸡长鼠蟹狗到头鼠计气抱头鼠窜张头鼠目胆小如鼠牛牛鬼蛇
神牛刀挑是牛顶抨击汉牛冲动对牛盘行九牛一毛气壮如牛牛毛气与泥牛入海虎虎是丹丹虎口鱼生虎头虎脑虎背熊腰虎头蛇尾虎落平阳虎雀龙盘放虎归山盘虎色变如虎天以其虎南下为虎坐昌与虎谋皮藏龙卧虎虎驾虎威羊入虎口狼吞虎咽龙行虎舞龙迎虎啸龙争虎斗龙盘虎巨龙腾虎要生龙活虎降龙伏虎兔兔死狐悲兔死狗烹角兔三哭鸟飞兔走首都带兔龙龙腾虎要龙飞凤舞龙马金神龙凤呈祥化龙点睛来龙去脉攀龙赴凤群龙舞手望子成龙车水马龙人中之龙夜公好龙祥龙伏虎老太龙中比走龙蛇龙盘虎雀蛇蛇蝎心长化蛇天足金蛇入草龙蛇混杂飞弓蛇引牛鬼蛇神打草金蛇虚与威以比走龙蛇春引秋蛇马马到成弓马不停蹄马得果失一马当先老马是图汉马功劳万马齐鹰一马金川天马行空快马加鞭走马看花信马游江珠司马鸡兵荒马乱万马奔腾犬马之劳单枪匹马招兵买马人养马翻人困马伐安前马后人强马壮猴年马月青梅竹马星元一马玄宅乐马千军万马香车宝马指鹿为马派群之马李兵墨马塞狮马盲人瞎马托江之马金戈铁马羊羊直虎皮羊长小进羊入虎口王羊捕老虎入羊群顺手牵羊猴猴年马月木猴儿管尖嘴猴腮杀鸡下猴杀鸡颈猴鸡鸡毛蒜皮鸡鸣狗造鸡飞蛋打鸡犬不宁鸡犬不留鸡犬升天闻鸡起舞杀鸡下猴杀鸡取卵偷鸡摸狗鹤里鸡群小肚鸡长鼠肚鸡长呆若木鸡狗狗几跳墙狗尾续雕狗仗人事狗血喷头犬马之劳猪狗不如兔死狗烹鼠且狗盗狼心狗被狐朋狗有狐群狗挡偷鸡摸狗化虎类狗鸡犬不金鸡灵狗碎猪猪屠西勇猪狗不如杀猪宰羊风使长蛇凤猴猪肚蠢笨如猪鸟鸟进攻藏笨鸟先飞如鸟兽散小鸟一人惊弓之鸟飞行走兽凤毛灵角鸦雀无声燕雀安之鹤立鸡群鹤法同言风声鹤立莺歌燕舞草长莺飞真情异兽衣冠禽兽燕语莺声雀巢鸠占鹦鹉学舌蜻蜓点水欢呼雀跃鸦雀无声鹏程万里一箭双雕风声鹤立鹤发鸡皮鹤法同言鹤立鸡群麻雀虽小五藏巨犬螳螂虎蝉黄雀在后生育雀起引阵至可厌我拔毛鸟枪换炮兽
困兽犹斗，如鸟兽散人，面兽心飞禽，走兽真禽，翼兽衣冠禽，兽红水猛，兽狼吞虎燕猫鼠红，年前余季穷，一休之何？管中窥豹狼心狗被狼烟四起，狼自野心狼被不堪，狼被围奸豺狼成性，豺狼当道引狼入室，鹿似水手中原逐鹿象牙之塔，盲人摸象声明狼及悲盘狼及豺狼成性狐疑不绝，前余季穷同城万里于重金蚕脱壳，银猴为利花飞蝶舞旁，一党居于药鸟飞如鱼得水，独占鳌头井底之蛙瓮中捉虾兵蟹将玉蚌相争，沉鱼堕雁飞蛾扑火，金蚕脱壳鸡文成雷蝉弓折寡蚕食鲸吞蜻蜓点水，唐帝党居蛛丝马鸡螳螂捕蝉，黄雀在吼鱼目混珠，蜂涌而至不破人心，物腐重生漏网之鱼海市蜃楼皮溃一血，蚕食鲸吞蝉有两个动物名称的成语，鹤立鸡群鸡鸣狗盗玉蚌相争，蚕食鲸吞蛛丝马鸡龙争虎斗龙马精神龙飞凤舞龙腾虎耀龙相虎不龙盘虎雪龙耀凤鸣车水马龙指鹿为马兔死虎悲鸡犬不宁心猿意马狼吞虎燕三代植物成语开花结果斩草除根顺藤摸瓜披荆斩棘奇花意果猴桃豹李粗枝大叶春兰秋菊火树银花叶落归根节外生枝底在桃江树大根深瓜熟地朵根深地谷柳暗花明桃红柳绿瓜田里夏风扫落叶不薄书立出水芙蓉一枕黄粱是入草界雨后春笋贪花一片明日黄花横生之节草间人命草木皆冰桑与木槿黄粱美梦荆棘从生花之招斩豆蔻年华天女散花如火如荼明烈前毛锦上天花胡轮吞枣火中取栗目光如豆沧海一粟胸有成竹春暖花开三五毛独是外桃源鸟语花香风吹草动鸡毛蒜皮繁花似锦芥花片佛滚瓜烂熟枯木风春望梅止和亚苗助长五谷不分花容月茂叶落枝秋树大招风藕断丝连平水香逢草长阴飞花团锦簇似待人体成语面无人色心旷神怡耳熟能详心花怒放猛猴转向满面春风屈指可数满目疮痍铁面无私令人发指出人头地魂不附体时不果腹不绝于耳爱不释手面黄肌瘦口干舌燥披头盖脸提心吊胆平头顿足肺腑之言心口如以身外之物足不出户手无寸铁心事重重满腔热忱促膝残心信手拈来灭顶之灾令眼相看腥风血雨起笑颜开大打出手失之交比汗流颊被光彩夺目心惊肉跳
面红耳赤，拳打脚踢，喝法童言，赏心悦目，抓耳挠腮，浓眉大眼，血肉相连，毛骨悚然，手足无措，眼人耳目，铁石心肠，病入膏肓，杏仁肺腑，血流成河，口若悬河，面不改色，眉非色物，两手空空，信口开合，垂头丧气，满腹牢骚然，眉之即挖空心思，绞尽脑汁，义愤填膺，引人入目，泰山压顶皮开肉绽，心灵手巧，举手投足，点头哈腰肥头，大耳心腹之患，心心相印，唇齿相依，骨肉相连，至清骨肉涂肺唇舌，痛入骨髓，趾高气扬，精疲力尽，目不暇接破口，大闭目塞听扬，眉吐气，怒发冲冠，切齿痛恨，眼耳盗铃，并从口入，扣人心弦，浪子回头成竹，在胸不堪回首，眼明手快，胆战心惊，摩拳擦掌，慈眉善目，眉头眉脑肝肠寸断，耳目众多，肝胆相照，恨入骨髓，感人肺腑，了若指掌，眼花缭乱，骨瘦如柴，脚踏实地，夺眶而出，惊心动魄，俯首听命，接踵而来，挺身而出，唾手口的要紧牙关，为伯捐躯良药苦口，药以清心，恨之入骨，耳聪目明，唇亡齿寒，头重脚轻，本身碎骨蓬喉垢面，五脏六腑，咬牙切齿，血口喷人，腹背受敌，肝脑涂地，沁人心脾，尽在眉睫，情红手足，眼高手低，目瞪口呆，胸无点墨，喉重脚轻，手足情深，口是心非，眼疾手快，耳闻目睹，头破血流，眉清目秀，袖手棒关口出，不逊七嘴八舌，交头接耳，手无伏击之力，勿待方未成语，旁若无人，前车之见旁敲侧，及人间地狱，节外生之府，如东海马放南山，居高临下，蒙在鼓前呼后涌，外柔中刚，前仰后合，上窜下跳，东张西望，走南闯北，自行间左右开弓，转战南北，后起之秀，内部之忧，掌上明珠，雨后春笋，上君子，泰山北斗，袖手旁观，大礼当前，锥处囊中，左灵右射，上漏下失，左顾右盼，勾万连，天上人间，秀外会中，天南地北，内外交困，举国上下，东窗事发，下不为利，苦中作乐，绵藏真稳，操作卷名列，前毛力争，上游后来居，上至之脑后，南征北战，因外合外强，中干南来北往，安内让外说，东到西瞻，前部后左右为南中流，抵住坚不容法，天下大乱，江东父老日薄西山已绝后，换酒消云外游戏人间，起出望外外园，内方东临西沼，内忧外患，承前抵后，彻彻外生，东极西富养之间，六代色彩成雨，黄金时代白雪，皑皑乌烟瘴气，皓首雄金青面，獠牙苍然如祭金光，灿烂红颜国命，白发苍苍花胡少，五黄六月一地万
请明谋号是一寸丹青火树银花炉火纯青须眉交白人老朱黄红男绿女白纸黑字苍松翠柏绿水青山地血丹青白云苍狗朱唇号齿面红耳赤五光十色青红皂白五彩缤纷五颜六色一地千里万紫千红花红柳绿翠色玉柳紫烟红西蝶自成雨亭亭玉立山山来时栩栩如生欣欣向荣星星作派洋洋得意绵绵不绝静静乐道虎是丹丹来势汹汹生机勃勃热气腾腾炯炯有神沾沾自喜头头是道一一齐别节节败退比比皆是飘飘雨仙井井有条愤愤不平小心翼翼死气沉沉大名鼎鼎滔滔不绝步步登高夸夸其谈花花公子伟伟动听历历在目且且思语微风凛凛喜气扬扬天往归灰神采奕奕摇摇欲坠烟烟已袭念念不忘月月欲是循循善诱人人自为斤斤计较心心相应白发苍苍白雪皑皑气势汹汹人才济济得意洋洋三三两两沸沸扬扬纷纷扬扬郁郁葱葱昏昏沉沉断断续续战战兢兢羞羞答答浩浩荡荡家家户户歪歪扭扭吞吞吐吐轰轰烈烈拥拥碌碌隐隐绰绰星星点灯八代不自成语不由自主不谋而合不寒而栗不同凡想不甘示弱不知深浅不露声色不择手段不足为奇不绝于耳不可思议不共戴天不计其数不可收拾不约而同不知去向不学无术行不自敬田不知耻弱不惊风爱不释手怒不可遏力不从心词不达意猝不及防名不虚传或不单行死不悔改时不我待下不为力义不容辞身不可测机不可失参差不齐萎靡不振文思不动惶恐不安逸沉不展连绵不断疲惫不堪看可不平坐立不安一毛不拔表不一寸步不让欲罢不能无所不有放荡不羁犹豫不决切而不舍攒谈不已愁眉不展绵绵不绝按兵不动川流不息截然不同措手不及履叫不改元风不动形影不离落意不绝华而不实揣测不安坚忍不拔从容不破经久不疲久待人自成与人心涣散人生如梦人情冷暖人地生疏人面受心人困马乏人才己己人浮于世人才辈出人尽其才人命关天人生鼎沸人所共之人饥罕至人烟愁觅人的有志人之长情强人所难与人为善为人师表盲人瞎马助人为乐耐人寻为信人心疲于人之力怂人听闻人说梦任人为贤高人义等成人之美先人后寄托人下水引人注目不近人情地
广人欺振奋人心拆强人逆风云人物惨无人道大快人心事在人为深入人心不省人事家破人亡快至人口风土人情狗仗人事荒无人烟地利人和制定救人冷与冰人设计为人以貌取人目中无人达官贵人出口伤人嫁祸于人不甘后人仗势欺人睹物思人成起灵人百年树人平易近人千发智人是同路人时想的成语想了又想朝思暮想苦苦地想苦思冥想静静地想静思默想想的周全深思熟虑想的混乱胡思乱想想的力太浮想连天想的很多左思右想想的荒唐心妄想想的离奇异想天开十一多的成语观众多坐无虚席贵宾多高朋满座人很多摩肩接踵人才多人才济济兵马多千军万马事物多零零总总色彩多五彩缤纷类别多千差万别困难多千辛万苦话而多滔滔不绝读书多过览群书见识多见多识广变化多千变万化走得多走难闯贼颜色多五颜六色花样多五花八门十二带有看得近义词的成语见多识广望而生为察言观色一视同仁义览无余高瞻远瞩坐景观天举是瞩目观中窥豹坐步又看十三寒有一对近义词的成语惊心动魄争奇斗艳生龙活虎添油加醋降龙伏虎争权夺利高楼大厦狂风暴雨满山遍野翻江倒海怪木怪样明知明高五颜六色千言万语无边无际一心二处火烧火燎千变万化哀声叹气接二连胜心夺其补翻云覆雨倒涂抹全擦掌如花似玉慈眉善目争分夺秒地动山摇无忧无人虑风驰电掣报仇血恨酒囊饭袋要文教字无依无靠山峰地裂海阔天空无精打采流言蜚语谨言善行赤手空拳日积月累天之家业品头论足心灵手巧口干舌燥心旷神疑难分难解感恩戴德欢蹦乱跳风平浪静千姿百态不声不响涂脂抹粉伤天海里大摇大摆颠三倒四捕风捉影天专家瓦平心静气抓耳挠腮不偏不倚见多是广察言观色高瞻远瞩左顾右盼调兵遣将粉身碎骨狂风暴雨旁敲侧及改朝换代倒突千辛万苦眼疾手快生龙活虎惊天动地七听八凑胡言乱语十四寒有两对近义词的成语深思熟虑真平时巨灵丹妙药凶神恶煞星满意足街头像一翻山月岭金雕戏科生拉硬扯琼楼玉宇层峦叠障心烦意乱重山峻岭奇形怪状惊涛海浪装模作样摇头晃脑文从字顺改朝换
在通风报信，能说会道，甜言蜜语，分门别类，追根究底，虚情假意，幸灾乐祸，通情达理，丰功伟绩，歪门邪道，生情活捉离，相背景，豪言壮语，汪洋大海，琼浆玉液，斩尽杀绝十五寒，有一对反义词的成语，出神入化，横七竖八来龙去没，浓妆淡抹，逆来顺受，朝秦暮楚，有恃无恐，天经地义，转为为安，若明若暗，弄巧成拙，福劳兮，又故此诗比气暗投明，因小失大，自始至终，七上八下，逢凶化吉，舍己为人，第十急需大功，无私走难闯，得取长补短，除暴安良，顶天立底，大才小用，不为经用，夫唱夫虽有气无力，殊途同归，异曲同工，南辕北辙，朝令夕改，今非昔比，同床异梦，鬼斧神工，异口同声，大手大脚，从头到尾，盖邪归正，惹是生非，弄假成真，远亲近，临前仰后合，天寒地冻，先斩后奏，功败垂成，若隐若现，反败为胜，呼天盖地气，就徒心以逸待劳，化整为零，积少成多，年轻怕重，起死回生，以功为首，争先恐后，横眉立目，苦尽甘来，东倒西歪，官逼民反，前赴后继，公报私仇，水深火热，前呼后涌，东倒西歪，眼高手低，口是心非，头重脚轻，有头无尾，前聚后攻，东朝西散，南辕北辙，左顾右盼，积少成多，同甘共苦，半信半一，大才小用，先人后己，有口无心，弄假成真，举足轻重，南腔北调，声东及西，转为为安，东倒西歪，反败为胜，以少胜多，由此及彼，十六寒有两对反义词的成语，神出鬼没，人小鬼大，南来北往，四起地伏，后亦勿劳，又名无时起心厌，就今天为地，你死我活，不忘今来，凶多吉少，大同小异，寒来暑往，生死存亡，悲欢离合，盛衰荣辱，轻重缓急，是非曲直，后此我彼，深入浅出，先功后私，死去活来，有始无终，藏头露尾，前因后果，第十就虚送往迎来福，若以强先人后己，春华秋实，天南地北，必重就轻，外强中干，吉凶祸福，十七寒有近义反义词的成语，摇头摆尾，返老还红，欢天喜地，瞻前顾后，同生共死，惊天动地，说长道短，寻死觅活，昏天黑地，挑肥拣瘦，开天辟地，街头巷尾，同甘共苦，冷嘲热讽，尔虞我诈，横冲直撞，左顾右盼，新仇旧恨，大街小巷，东张西望，阴差阳错，左思右想，天罗地网，长吁短叹，南腔北调，明争暗斗，东奔西跑，手舞足蹈，生离死别，来踪去迹，东躲西藏，南征北战，鬼是神差，天崩地塌，反义成语，爱财如命，挥金如土，一口同声，众说纷纭，
鸡然无声，鸦雀无声，爱不是手气，若比鸡但徒而废，坚持不懈，高瞻远瞩，属木寸光一丝不苟，粗枝大叶博古通经，坐井观天，静以成语，百发百中，百不穿阳及恭敬礼，及于求成不明，一前一平如喜，不求甚解，胡伦昏早白日，做梦心妄想，东倒西歪，东扶西倒，西西攘攘，西来攘往，博古通经，博古知今，是八个字相同的成语，古色古香，天兵天将，不死不活，稳扎稳打，任劳任怨，有始有终，无穷无尽，大模大样，自高自大，破罐破摔，大喊大叫，自作自受，天平天性本乡本土，有声有色，群策群力，虎头虎脑，无依无靠，毛手毛脚，人山人海，载歌载舞，瓮声瓮起，如泣如诉，问长问短，若隐若现，不慌不忙，难解难分，久而久之，如醉如活，灵活现，无影无踪，无拘无束，同心同德，无声无息，无边无际。十九代兵器的成语，兵不血，刃折戟沉，杀单枪匹马，当头棒喝，心如刀，脚归心似剪，当头一棒，剑拔弩张，鸣枪暗箭，戟指怒目，强弩之末，一箭双雕，行星箭，胆鸟进攻，藏灵阵魔，枪唇枪舌战王，戟的矛剑在弦上，短兵相接，借刀杀人，心如刀割，口密腹剑，盘马弯弓，无地方是夹枪带棒，自相矛盾，飞弓蛇拧，枕戈带胆，惊弓之鸟，图穷比剑，同是操戈，有的放是刀光剑影，大刀破斧，大动干戈。二十四季，春天阳春，三月春光明，媚春回大地，春暖花开，春意盎然，春意正浓，风和日丽，春花烂漫，鸟语花香，百鸟鸣，春百花齐放，莺歌燕舞，万紫千红，春雨如油生机，勃勃春色满园，春意盎然，和风细雨，夏天是日，炎炎烈日，炎炎骄阳似火，挥汗如雨，大汗淋漓，鸟语蝉鸣，万木葱茏枝繁叶茂，莲叶满池，秋天秋高气爽，天高云淡，秋风送爽，秋菊怒放，秋菊傲骨，秋色迷人，秋色宜人，金桂飘香，果实累累，被燕南飞，满山红叶雾，古风灯炉花飘扬，冬天天寒地冻，北风呼啸，滴水成冰，寒冬腊月瑞雪纷飞，冰天雪地，冰风雪盖满天飞，雪白雪皑皑，冰风大地。二十一时辰，早晨东方浴，小旭日东升，万物初醒，空气清醒，雄鸡报，小晨雾弥漫，晨光绚丽，中午烈日当头，丽日凌空，艳阳高照万里，无云蔽空，如喜傍晚日落西山，夕阳西斜，残阳如血炊烟四起，百鸟归林，华灯初上，夜幕低垂，日薄西山，夜晚夜深人静，月明星稀，夜色柔美，夜色迷人，深更半夜漫漫长夜。二十二花草树，果花
花红柳绿，花色迷人，花香醉人，花枝招展，百花齐放，百花盛开，百花争艳，绚丽多彩，五彩缤纷，万紫千红，春暖花开，鸟语花香，紫嫣红，花红柳绿，百花争艳，锦上添花，火树银花，昨日黄花，春花秋月，过时黄花，花团锦簇，花枝招展，草绿草如茵，一碧千里杂，草丛生生机，勃勃绿油油，树苍翠挺拔，郁郁葱葱枯木，逢春秀丽多姿，青翠欲滴林，海雪原逢入云，天山寸草不生，山清水秀，青山渡水高，耸入云重山峻岭，山明水秀，山穷水尽，大好山河高，山火海地动，山遥高，山深见悬崖，峭壁峰峦，雄伟漫山遍野，江山如画，锦绣山河，荒山野地，水水流，湍急水准，如镜高山流水，千山万水，水滴石穿，水乳交融，滴水不漏，杯水居心，洪水猛，手流水无情，瓜果蔬菜清香鲜嫩，清脆欲滴果仁飘香，果实累累，果实饱满鲜嫩，水灵。二十三天气雪，大雪纷飞，大雪封山鹅毛，大雪满天飞，雪瑞雪纷飞，风雪交加，雷电电往时，火雷电大作惊天动地，春雷滚滚，电劈石即雷电交加，雨阴雨连绵，牛毛细雨，秋雨连绵，随风飘洒，倾盆大雨，狂风暴雨，大雨淋漓，暴雨如注，大雨滂沱瓢泼，大雨大雨倾盆，且雨倾风，风雨交加，风调雨顺，枪林弹雨，风雨同舟，风雨无阻，和风细雨，狂风暴雨满城，风雨春风化雨，风雨飘摇，斜风细雨，未雨绸缪，风秋风送爽，金风送爽，北风呼啸，微风起袭，寒风刺骨，风和日丽，云彩云满天，天高云淡，乌云翻滚，红云密，不久霄云外，腾云驾雾，壮志凌云，风云变幻，风起云涌，行云流水，风卷残云，浮云蔽日，乌云野鹤，轰云托月，过眼云烟，烟消云散，日许日东，生日上三竿，一轮红日日高三尺，艳阳高照，烈日当头，骄阳似火，日影西斜，天空地空，万里浩浩，长空行空，万里万里无云，地空如洗。二十四描写情况紧急的成语，千钧一发，刻不容缓，迫不及待，十万火急，火烧眉毛，燃眉之急。二十五元字于寓言故事的成语，鹬蚌相争，刻舟求剑，鹏程万里，守株待兔，掩耳盗铃，亡羊补牢，惊弓之鸟，飞弓蛇引爆，新旧火。二十六元字于历史故事的成语，安不当居，暗度陈，苍暗图所记，城门立，雪斑门，弄斧兵不厌诈，三顾茅庐。二十七首尾同字的成语为乎其为神，乎其神天外有天，痛定思痛，数不生数，举不生举，人外有人，防不生防，忍无可忍，闻所谓闻。二十
包含有比喻成分的成语，观者如云，挥金如土，铁证如山，爱财如命，稳如泰山，门庭若市，骨瘦如柴，猛若冰，霜如雷，贯耳手口如亭，号如烟海，高手如林。二十九表是稀少的成语，不可多得。凤毛麟角，九牛一毛，绝无仅有，空前绝后，寥寥无几。寥若晨星明，缺无滥，前所未有，屈指可数。三三两两，铁树开花，唯乎其为一鳞，但爪一丝一毫，百飘一沧海，一粟千古绝唱。三十描写热闹繁华的成语，摩肩接踵，车水马龙，川流不息，纷至沓来，花花世界，举袖为云，挥汗如雨，络绎不绝，门庭若市，万人空巷，水泄不通，人声鼎沸，人欢马叫，人山人海，震耳欲聋，座无虚席。三十一描写丰富繁多的成语，包罗万象，琳琅满目，美不胜收，目不暇接，无奇不有，无穷无尽，无所不包，五花八门，眼花缭乱，洋洋大观，一应俱全，应有尽有，应接不暇，比比皆是，不可计数，层出不穷，绰绰有余，多多益善，多如牛毛，俯拾皆是，举不胜，举漫山遍野，星罗棋布，丰富多彩。三十二描写说的成语，直言不讳，无所不忌，拐弯抹角，真心诚意，故弄玄虚，侃侃而谈，滔滔不绝，虚情假意推，精致赴旁，敲侧击，喋喋不休，慢条斯理，含糊其辞，振振有词，肆无忌惮，大言不惭，娓娓动听，绘声绘色，对答如流，自圆其说，闲言碎语。三十三含有夸张成分的成语，怒发冲冠，一目十行，一日千里，一字千金，百花百种，一日三秋，五毛之地，不计其数，胆大包天，寸步难行，一步登天，千钧一发。三十四描写人的成语，一描写人物神态的成语，心旷神怡，心平气和，目不转睛，呆若木，鸡眉开眼笑，愁眉苦脸，愁眉紧锁，目瞪口呆，垂头丧气，嬉皮笑脸。二描写英雄人物的成语，一身正气凛为，不惧光明磊落，堂堂正正，大智大勇，力挽狂澜，急中生智，让不愧天，镇定自若，化险为夷。三描写友情的成语，推心置腹，肝胆相照，情同手足，志同道合，风雨同舟，荣辱与共同甘，共苦关怀，备注心心相印，海誓山盟，拔刀相助，亲密无间。四描写人心理活动的成语，忐忑不安，心惊肉跳，心神不定，心猿意马，心慌意乱，七上八下，心急如焚。五描写努力的成语，见贤思齐，名列前茅，平步青云，气按头名，气就图星，青云直上，水涨船高，痛改前非，徒飞猛进，脱胎换骨。再接再厉。六描写人物神态的成语，神采奕奕，眉飞色舞，昂首挺胸，惊慌失措，漫不经心，垂头丧气，眉睛打彩，愁眉苦脸，
大惊失色，炯炯有神兮描写人的语言的成语，口若悬河，对答如流，滔滔不绝，谈笑风生，高谈阔论，豪言壮语，夸夸其谈。八，描写学习的成语，学无止境，真才实学，学而不倦，发奋图强，废寝忘食，争分夺秒，孜孜不倦，笨鸟先飞，闻鸡起舞，自强不息，不甘示弱，全力以赴，力争上游，披荆斩棘。九，描写人的容貌或体态的成语，闭月羞花，沉鱼落雁，出水芙蓉，明眸皓齿，美如冠玉，倾国倾城，国色天香，鹤发童颜，眉清目秀，和蔼可亲，心慈面善，张牙舞爪，愁眉苦脸，冰清玉洁，雍容华贵，文质彬彬，威风凛凛，老态龙钟，虎背熊腰，如花似玉，容光焕发，落落大方，骨瘦如柴，大腹便便，面黄肌瘦，其貌不扬，蓬头垢面，若不经风衣领，描写骄傲的成语，班门弄斧，孤芳自赏，居功自傲，目中无人，妄自尊，大妄乎所，以为我独尊，自高自大，自明德，以自我陶醉，自命不凡，目空疑。切，十一，人多人山人海，人生喧哗，人生嘈杂，人如潮涌，摩肩接踵。一二，高尚暗示不欺不同流俗，不欺暗示不忘勾破赤子之心，得后流光高情远，至高山景行功德无量，后得在误会心顽执见为受命，金金良玉净老慈幼良金美玉明德为新年高德少贤人栽树，后人乘凉青天白日山高水长，石经不昧玉洁松针，云中白鹤志士，人人鞠躬尽瘁。死而后已，十三，尊贵不逾之，欲不言而信，不恶而言荣华，富贵山中宰相师道尊言，一四，正气一身正气，无所畏惧，气冲牛斗，气冲霄汉，襟怀坦白，气壮山河，气宇轩昂，气吞山河，正气凛然，龙翔虎不败，战败胜，冲锋陷阵，英姿焕发，奋不顾身，奋勇当先，顶天立地，昂首挺胸，昂首阔步赴汤蹈火，挺身而出，战无不生，临危不惧，威震天下，面不改色，勇冠三军，骁勇善战，镇定自若，慷慨就义，大智大勇，仰不愧天。一是同人一清，二白大义灭亲，大公无私，义无反顾，堂堂正正，深明大义，红叟无欺，谦虚谨慎，廉洁奉公，毅然决然，正气凛然，正直无私，执法如山冈，正步阿兵，清玉洁克己，奉公严于律己，两袖清风，忍住负重，奉公守法表如意，斩钉截铁头角峥嵘，忠心耿耿，忠贞不渝，贫贱不移，高风亮节，捐低归功，虚怀若谷，豁达大度，鞠躬尽瘁。死而后已，一代风流，一世龙门，雍中角角，目不斜视，仰不愧天。一视同仁，正义凛然，义武宽容，海阔天空，涵够那呜呼牛呼马，
豁达大度，既往不咎，宽大为怀，宽宏大量，网开一面，其事宁人，下不为利，以德报怨，严以律己，宽以待人之情达理。一六，著名草木之威，驰名中外，大名鼎鼎，德高望重，风云人物，功成名遂，功标青史，赫赫有名，举世闻名，如雷贯耳声震寰宇，威望素者依稀杰出，风流人物，风华正茂，伏龙凤雏，盖世英雄，盖世无双，鹤立鸡群，鹤鸣之势，金榜题名，举世无双，绝世超伦，昆山片玉人中之龙首屈一指，铁中铮铮。一八，助人江伯之助解一推十，救死扶伤绝干，分少普度众生，轻财考施设身处地，书财障义为名，请命血中送叛，与人为善，云行与诗仗义，书才助人为乐，依旧荣耀生荣死哀死的其所，万古千秋万古流芳，为博捐躯。二零，有志气乘风破浪，顶天立地，红谷之志，九天揽月夸父，追日老奏福立老，当义壮力争上游，凌云之志猛志长，在磨杵成真实，在寒窗铁杵成真心，小志大胸怀，大志雄心，壮志移山倒海，迎侯赶上于攻夷山，争强好胜之难而尽志，国安民志在四方中流，急急壮志凌云，自立更生，自强不息，自求多福，自持其力，有志者事竟成，燕雀安知鸿鹄之志。二一，有作为大显神通，大显身手，大有作为，大器晚成，奋发有为，功才功望后生，可谓荣耀凤鸣，鹏程万里，前程万里，如日方升。二二，奋发发奋图强，奋发图强，奋发道力披荆斩棘，闻鸡起舞，我舞为阳。二三，忠诚一血丹心，不必赴约，成人取义是胆忠心，是心相待，是心报国道劫，死亦肝脑涂地，不就不弃，不减情深寒花缓结门，心无愧心前志，成一身殉职，忠心耿耿，忠肝义胆，二四坚定从容，就一海枯石烂，坚持不渝，坚韧不拔，坚定不移，雷打不动木人，石心破釜沉舟，且而不舍，是四不二心，坚持穿心如铁石之死，泥他至天是日，至天行苦，至死不变，忠贞不渝，言必信，行必果，一口咬定，二五坚强艰苦卓绝，宁死不屈，铁石心肠，威武不屈，不屈不挠，百折不挠，百炼成钢。二十六，节操冰魂血，破冰清玉，润冰清玉，结冰湖，修月高风亮，节不紧无脱，坚贞不屈，俭可养廉，见利思一名为玉碎，不为瓦全屈，节入命碎，寒松薄守身如玉。二七，真诚报诚守真，诚心诚意讲信修木，金石为开开心，建成披心相附，披肝力胆仆玉魂精，全全福音。
全心全意推诚相见，推心置腹，真心实意二八诚实，表如意，开诚相见，恪守不逾，清心处，胆持心实意，天人共见，必协存诚，心口如意，胸无城府，言而有信，言行一致，作言起行肝胆相照。二九虚心不耻，下问不惊，不发功成，不居功，不禅意，好问则欲解交界，操礼贤下士，专隐喻，先让莫狂谦虚，谨慎深藏，若虚损之又损闻过，则喜喜耳恭听，虚怀若不训止，持敏仪尊，就教再就问，自则善而从不骄，不躁功成，不居喜耳恭听，虚怀若古之之谓之之，有则改之，无则加，免满招损。先受益三灵律以防益如成，非一人任修心养性，引咎自责之过彼，改自愧服，如自怨自爱。三一谨慎爱其羽毛，化地为牢，谨言慎行，慎终追远，守口如凭临事而惧，临身履薄如临探渊，如履薄冰，奉命为谨三思而行，小心谨慎，小心翼翼，瞻前顾后，三二廉洁奉公守法，富贵浮云，廉洁奉公两袖清风，先恭后思义，臣不染起手奉职，三三无私，大公无私，公正无私，顾全大局，捐低归公，开诚布公，克己奉公，摩定放纵，设计为人先人后己，修身节行，先天下之忧而忧，后天下之乐而乐，三四正直，不愧屋漏大义，凛然风骨，俏俊当长，极恶光风，霁月光明，磊落浩然之气，襟怀坦白明镜，高悬首，正不阿言气，正信正大光明，守经达全堂堂，正正为言为行，行不更名，作不改性，行不由境，仗义直言是无不可，对人言三五慷慨高义，博云慷慨解囊，乐善好施，三六勇为见义，勇为路见不平，拔刀相助，三七公正不偏不倚，大义灭亲情，境高悬替天行道，天公地道，天网恢恢，疏而不漏，三八勤奋发奋忘时，分秒必争机明，而起磨穿铁炼，勤学苦练，素心业美学而不厌，缘木谨枕幼学，壮行朝干气，气质争朝气，孜孜不倦，作意待胆守不释倦，三十九刻苦功苦时，但苦心孤一囊萤照读，任劳任怨埋头苦干，卧心肠胆悬自古，养孤著书，应阅读书，应学读书，勇猛精进，引追自古，早必投光，折节读书，四灵专心，不干旁骛，不知肉味，目不窥圆，亲耳耳听，亲耳注目，一心一意，屏气凝神，全神贯注，专心致志，四一有恒，持之以恒，坚持不懈，精卫填海，始终如一，始终不渝，水滴石穿，世上无难事，只怕有心人，四二勇敢出生入死，奋不顾身赴汤蹈火，浑身是胆临危，不惧屡险如疑，能征惯战排除万难，前呼后继，群威群
斩杀敌至或射死妄生，视死如归。所向无前挺身而出，铜头铁额，万死不辞，万夫不当，无所畏惧，降龙伏虎，一往无前。当时亦无反顾，勇往直前，勇猛果敢，勇冠三军，浴血奋战，四三清高，超然物外，超尘拔俗，宠入不惊孤芳，自赏洁身自好，卷介之耻落落难和特立独行，与世无争，四四同甘苦，风雨同舟，患难与共同甘，共苦同舟，共济休戚，相关休戚与共有福同享，四五奋勇身先，士卒一鼓作气，一马当先，纵横驰骋，四六和善和颜悦色和蔼可亲，胡萨低眉善气迎人，四七言明修豪无犯，铁面无私，铁面御史，四八明辨爱恨分明，包善点恶火眼金睛，性赏地伐修与为武，张善丹恶四九简胡不一书时，粗一历时，粗一但犯粗茶，但犯恶一恶时，犯朽如草，金钗不群客，秦客简千罗不屋清居，简纵时不重，未因漏就简引兵，如五十节约节衣缩十斤，打气算开源节流，宽打窄用力，行节约行减持加省施减用，细水长流修就力废，武夷善良设身处地于心和忍物，二安分归行，举步浑俗，和光乐天之命，绳驱尺不束身，自考随遇而安。五三厚道情愿礼，浅温柔敦厚，五四人慈人智意敬人言礼，国人心人文万家生活，五五温润平易近人软玉温香温良恭俭让温润而则，五六忍耐忍气吞声，忍辱含羞，忍住负重唾面自甘委屈求全，五十七团结打成一片，二人同心其力断金坚如磐石，金城环结磐石之故，同享铁壁，同心同德同心合意，万众一心众志成城，五八齐心合中共济戮力同心，齐心协力群策群力通力合作，同心协力一体同心一德，一心一心一德重情一举，五九名国师济众大抱不平，济困夫为济，若扶清解囊相助，就困扶为相如以沫下雨，与人借礼阴阳亦强扶，若以沫相如治病，就人助我张目左提右且三十五成与之，最无恐不入最坚的真。一日三秋最短的季节，一字千金最贵的稿酬，一毛五拔最吝啬的人，一身是胆胆最大的人，一日千里跑的最快的马，金玉良言最贵重的话，一目十行最快的阅读，千钧一发最危险的时候，一落千丈落差最大的瀑布，十全十美最完美的东西，一尘不染最干净的地方，一柱擎天最长的棍子，一只千金最浪费的行为，一览无余最宽的视野，一日三秋
最短的季节。一文不值最便宜的东西。羊肠小径最狭窄的路。天涯海角最远的地方。天翻地覆最大的变化。无米之炊最难做的饭。顶天立地最高的个子。天壤之别最大的差异。包罗万象最大的气量。无可救药最重的疾病。风驰电掣最快的速度。脱胎换骨最大的手术。晴天霹雳最反常的天气。度日如年最长的日子。无米之炊最难做的饭。风驰电掣最快的速度。无边无际最大的地方。取之不尽最多的资源。度日如年最长的一天。一本万利最赚钱生意。一手遮天最大的手。顶天立地最高的人。一言九鼎最重的话。轻如鸿毛最小的人。冲得最高的气气冲霄汉最爱对月英勇的骚客无牛喘月最爱工作的人废寝忘食最爱面子的人两全其美最爱学习的人如饥似渴最安静的地方外赖聚集最安静的时候不声不响最肮脏的财产不义之财最昂贵的稿费一字千金最宝贵的话金玉良言最宝贵的时间一刻千金最悲惨的世界惨不忍睹最本分的人安分守己最不安的饭局一窥拾起最不动脑筋的部落群龙无首最不花钱的白痴狼吞虎咽最残酷的心柴胡之心最惨的结局一败涂地最差的势力鼠目寸光最差的证据不足为举最差劲的教学环境一副重修最差劲的买卖不习工本最长的棍子一柱擎天最长的脚一步登天最长的句子文不加点最长的时间千秋万代最长的寿命万寿无疆最大的跨步一步登天最长的腿一步登天最彻底的变化翻天覆地最彻底的劳动斩草除根最彻底的美容面目全非最成功的地方不败之地最成功的生意一本万利最成功的外科手术狗尾续貂最成功的战斗一网打尽最诚实的人心口如一最错的追求南辕北辙最大胆的构想与虎谋皮最大的巴掌一手遮天最大的被子铺天盖地最大的本领开天辟地最大的变化天翻地覆最大的差别天壤之别最大的抄袭不义一字最大的地方无边无际最大的浮浮如东海最大的工程移山填海最大的谎言弥天大谎最大的家四海为家最大的叫声一鸣惊人最大的进展一步登天最大的空间无边无际最大的浪费穷奢极欲最大的利润一本万利最大的满足天遂人愿最大的冒险孤注一掷最大的面积无边无际最大的磨难九死一生最大的曝
不一落千丈，最大的瀑布一泻千里，最大的容量包罗万象，最大的声响惊天动地，最大的誓言海枯石烂，最大的手一手遮天，最大的手术脱胎换骨，最大的兽万兽无疆，最大的兽星万兽无疆，最大的树叶一叶障目不见泰山，最大的效益一本万利，最大的幸运就死一生，最大的眼放眼世界，最大的意志于公夷山，最大的影集包罗万象，最大的于往一往打尽，最大的嘴气吞山河，最短的季节一日三秋，最多的颜色万紫千红，最多私宅的拥有者狡兔三窟，最发财的商人一本万利，最繁华的街道车水马龙，最繁忙的机场日理万机，最繁忙的季节多是之秋，最反常的气候晴天霹雳，最费时的工程百年树人，最锋利的刀剑削铁如泥，最符合情理入情入理，最干净的地方一尘不染，最干净的交情君子之交，最尴尬的场面力屈词穷，最感无能的人六神无主，最高超的技术鬼斧神工，最高的地方九霄云外，最高的稿费一字千金，最高的距离人顶天立地，最高的瀑布一落千丈，最高的人顶天立地，最高的兽首比南山，最高点至高无上，最高明的医术七次回生，最高明的医术药到病除，最高明的指挥一呼百应，最高深的手一点石成金，最公开的事情尽人皆知，最怪的动物虎头蛇尾，最怪的人三头六臂，最怪的声音南腔北调，最贵的话语一诺千金，最贵的字一字千金，最好当的先生一字之师，最好的班先不次之先，最好的记忆过目成诵，最好的剑术一箭双雕，最好的生意一本万利，最好的司机驾轻就熟，最好的药方灵丹妙药，最黑的时候暗无天日，最红的星是子之星，最后的结论盖棺定论，最华丽的地方琼楼玉宇，最坏的后代不孝子孙，最坏的结局不得善终，最坏的名声遗臭万年，最荒的地方不毛之地，最荒凉的地方寸草不生，最毁来世的人八面玲珑，最激烈的辩论唇枪舌剑，最急的是杀鸡取卵，最佳搭档狼狈为奸，最佳的配对才子佳人，最佳减肥法画饼充饥，最坚固的建筑铜墙铁壁，最坚韧的头发一法千军，最艰难的争辩力屈词穷，最洁净的地方一尘不染，最紧张的阶段一触即发，最精彩的表演有声有色，最精彩的魔术虎头蛇尾，最精明的塔手早必偷光，最精明的投资一本万利，最具命大的人就死一生，最具前程的人物体头地，最绝望的前途山穷水尽，最困难的生意惨淡经营，最牢固的城墙铜墙铁壁，最离奇的想法一想天开，最厉害的
贼偷换主最厉害的举重运动员拔山举顶最厉害的贼偷换主最厉害的贼偷天换日最吝啬的人一毛不拔最没吃的地方不食之地最没价值的东西分文不值最没见识的人井底之蛙最美丽的情话甜言蜜语最美妙的梦一枕黄粱最秘密的行动神出鬼没最难的捷径终难捷径最难的话一言难尽最难听的歌曲陈词烂调最难行的礼物体投地最难治的病不治之症最难做的踩重口难调最难做的饭无米之炊最能集中的药海以针见且最能可靠的人万无一失最怕事的人胆小如鼠最漂亮的帽子冠冕堂皇最平的土地寸草不生最奇怪的动物虎头蛇尾最奇异的动物狼心狗肺最强壮的身体钢筋铁骨最巧妙的贼偷换主最亲密的伙伴一休之和最认的头法千钧一发最傻的嫌犯自投罗网最深的呼吸起吞山河最深的缘分不解之缘最神秘的行动神出鬼没最神奇的魔术海市蜃楼最省事的厨师化顶冲击最受秘密的人守口如瓶最受关注的难产老放生猪最突然的变化一反常态最徒劳的工程精卫填海最危险的差事与虎谋皮最危险的游戏铤而走险最危险的游戏玩火自焚最无用的做法捕风捉影最无所为的人一事无成最及时的人争分夺秒最稀罕的东西凤毛麟角最喜欢说别人好话逢人说像最狭隘的见解一孔之见最先进的做饭无米之炊最显得时候千钧一发最险恶的地方龙盘虎穴最香的饭菜回味无穷最小的油桶难以置信最小的真无孔不入最新的时装表演木头耳管最悬殊的地方天渊之别最遥远的地方天涯海角最易上火的人七窍生烟最勇敢的人万死不辞最勇敢的行为堂定挡居最有营养的话食言而肥最有本事的人一夫当关万夫莫开最有分量的话一毛不拔最有福的人福星高照最有际遇的人先在衣食最有价值的话一诺千金最有价值的笑一笑千金最有情义的人一心一意最有权威的决策一锤定音最有头脑的人三心二意最有效的鸡讽风一劝百最有效的鸡讽风一劝百最有效率的动作一挥而就最有效率的劳动一劳永逸最有幸福的人十全十美最有学问的人博古通今最有学问的人无所不知最有毅力的人锲而不舍最有用的木材动之材最有预见的人未卜先知最远的地方天涯海角
最远的分离天壤之别，最远的邻居天涯比邻，最珍贵的东西凤毛麟角，最珍贵的时光一刻千金，最正直的人正人君子，最值钱的话一诺千金，最忠诚的预言金玉良言，最重的话一言九鼎，最重的头法千钧一法，最重的头法一法千钧，最壮观的赛马运动万马奔腾，最准的话一言为定。 HTTP://mp.wakesn.qq.com/underscore/underscore/busy=j=5&dy1&du1&n=3d%3dn=8=2000,35,500,17n=4&sn=0573,8APD0612b0b0f8640b43c46da+c=4nsinrd